随着国人越来越注重生活的享受，这几年破千万的顶级音响渐渐的在台湾顶级课程打开了市场。对玩家来说，即使不用亲自飞到国外听交响乐团演奏，一台顶级的音响也能够让他们有亲临现场的感受。知名音乐家马修·连恩现身圆山饭店大厅演奏钢琴，清脆的音符透过环绕音响穿透现场观众的心。擅长中低音演唱的宝岛歌王郭金发，一首《修巴掌》清唱，更是让人感受到立体声的效果。今年在台北举办的国际音响大展，主办单位大费巧思，请歌手演出，就是要让大家感受音效的魅力。什么是玩家最爱？现场秀给你看。号称地表上最贵的立体音响，喇叭、音箱、播放器一整套，可以在台北市买一间中古屋。喇叭中高低音层次分明，呈现360度放射音效，音乐不论在房间哪个角落听，都像在听现场演奏。像在音乐厅的感觉。它是利用一个球体的设计，好挤压这个球体，让这球体变形向外扩张，然后达到这个向外扩散声音的效果。同样破千万的这套顶级音响，因为摩登现代感设计，被纽约现代博物馆收藏，也是首度来台公开展览。有一群他只喜欢很漂亮的东西、很漂亮的声音，他不要家里面太多东西、太乱的时候，这个东西应该是蛮有潜力的。强调高音质、外形摩登的音响播放器，不但可以放 CD， 利用 iPhone 或 iPad 网路抓歌，接上 USB， 也能透过数位转类比，放出立体感音效。看准国内玩家越来越懂生活享受，音响业者也大手笔打造尖端产品，抢攻顶级课程。林新闻中汉李建成台北报道。